天不下雨，全台陷入缺水危机。高雄市四月一号起，水情灯号由黄灯的减压供水转为橘灯减量供水。其中每个月用水超过1000度的大户，也就是游泳池、洗车液、三温暖等，先受到减少10%水量的冲击。一般民生用水暂时不会有限制。高雄地区在四月一号，水情灯号要由黄灯转成橙灯，那实施的是全日减压供水。那针对每个月1000度以上的大用户，游泳池、三温暖、那洗车业者，这些用水大户，那通常都是每个月的这个用水都会超过1000度，所以它的节水目标也是在这个10%。以工业户来讲，它的节水目标是7%。那在这段期间，也请各位用户能够尽量的节省用水。以观光为主的高雄第一大湖澄清湖，在德月楼旁的水域出现了干涸的沙洲，能明显的看出水位下降痕迹。自来水公司第七区管理处表示，受到旱灾的影响，澄清湖的湖水也纳入了可用水源的调度。澄清湖它是一个离潮水库哈，那它的水是从高屏溪蓝河堰来的，那因为高屏溪蓝河堰目前的流量是下降，那所以说它在这个供不应求的情况之下哈，它的那个支出比较多，所以这个水位慢慢的下降。是，那所以说一些沙洲它就会露出来了。因应水情变化，高雄进入了第二阶段限水，说明干旱现象越发严峻，节水措施也会逐渐上升。自来水公司呼吁市民持续节水，并善用目前的水资源。记者赖昌邦、吴淑婷采访报道。